们现在呢，要透过这个电学磁学的这个教具呢，要让同学来了解一下我们的一个所谓的电流磁效应我们5之1的电流磁效应跟5之2的电磁感应是怎么一回事？现在这个地方呢，帮你们做一个演示，也让你们对这个章节先有一点兴趣。好，那首先这个东西呢是一个螺线管，国中都学过吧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知道螺线管通电之后呢，这个线圈上面呢会有电流通过，然后呢，国中老师就告诉你说，同学们这样子呢就会产生什么场？磁场，对不对？那个时候你们就会点头如捣蒜说，对，会有磁场但是你有做过实验吗？国中？有些人有，有些人可能没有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现在简单的现在检测一下，是否真的有磁场，好不好？来，首先呢，我们把这个螺线管中间加一根所谓的一个铁棒，或者说你说是软铁棒，那目的是为了什么？增加它的一个什么？一个磁力的一个效应，因为这个东西，这个软铁棒会被磁化之后呢，整体会变成是一个暂时磁铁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现在有一个那个所谓的指北针，我把指北针摆在这附近呢，然后我们把电流按下去之后，让它通电，看看是否这一个我们的指北针呢会有所偏转，好不好？眼见为凭。来，阿恒哥，你要做特写特写。对，不是我，他。好，所以我们按下去你看，1、2、3。它有没有动？没有。有啦，怎么没有？你要看仔细一点啊！你看你可以把它拿高。好，这样子，1、2、3，有没有？有没有拍到？再一次这个应该没坏掉。来，1、2、3，有没有偏？有嘛？你们同学看不到，你可以过来看我没有教你那个。好，那我这样子摆好了，这样子应该看得比较清楚。你看红色的，你看来，1、2、3，有没有偏？对不对？好，所以现在证明一件事情，的确有磁场，是吧？那你说老师磁场能干嘛？能吃吗？当然不能吃，但是可以拿来干嘛呢？做灵活的运用。比如说，你有没有用过一个手电筒，叫做手摇式手电筒？有吗？摇一摇就会发光，对不对？那的原理是什么呢？原理就在这里，来看一下这个东西，来特写一下。这个是一样是螺线管像螺线管这个东西，然后上面有一个什么 LED 的灯泡，有没有接电？没有。有没有电池？没有。什么都没有，它会不会亮？会亮，那给我看。就那一只。好，你只拿着它，你不会亮嘛，对不对？你又不是万磁王，对不对？来，我们现在呢，把这个东西呢套在这个我们的所谓的一个软铁棒上面，然后我们再把它呢这个通电开关按下去，你猜会发生什么事？发光了。会亮一下吗？请看，真的亮了。好神奇你看我没有接电你看我没有电，但是我会亮好开心所以你看，眼见为凭眼见为凭。没事。所以呢，你看这个就是所谓的一个磁电感应。来，我刚刚做的演示已经分2部分第一个部分，我们用我们的指北针呢，证实了导线通电之后，会由这个电流呢对应的来产生一个磁场效应，这个叫做电流的磁效应，也就是所谓的动电生磁。OK， 好，那第二个部分是什么呢？我知道我现在这个地方已经产生一个磁场，对不对？那我再透过我们这一个完全不接电源的一个回路呢，再加上一个 LED 灯泡，我发现这样子的一个暂时磁铁产生的磁场呢，会让我的线圈上面产生一个所谓的感应电流。为什么？因为灯泡要发光，必定回路上面一定要通有什么才可以？要有电流。所以我第二个部分是什么呢？叫做动磁生电。这就是5之2的所谓的电磁感应的内容，了解吗？所以我一并的一起帮你做一个演示，OK？ 那这还不是最有趣的，来，我现在呢摆一个铝环在这个地方，来，那我们请问同学呢帮老师检查一下，这没有任何的机关，对不对？好了，可以了，就这样子。好，那我现在呢，如果你是老师，你会想做一件事情，对不对？你会想做什么事情？
你都有去过夜市，对不对？你就会想要干嘛？套圈圈，你猜会发生什么事？都不会走。啊？我按下去之后，你猜会发生什么事？没事。做人要有一些想象力，你知道？如果我没事，我放下去干嘛呢？你当我吃饱撑着吗？眼睛不要眨。外星人就是这样子来的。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？好，来想一下为什么会这样？有没有人可以说明？你看啊，你看，没有机关啊！你看刚检查过有没有机关？没有机关啊！这就是科学的力量。如果你把这一组装置啊拿到了什么古代那种什么宋朝去，你就可以当国师了，对不对？国师不就是这样子吗？弄一些法器，然后把皇帝唬得一愣一愣的，然后就可以当一国的国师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现在征求一位观众来抽个签，抽到的人要到前面来帮老师一个忙。30号是谁？来，你可以来帮老师一个忙吗？不要怕，你帮老师摸摸看这个羽毛，你有没有保险？有哈，那 OK 了，那 OK 了，摸摸看。会电我就不会叫你摸了啦，你怎么那么傻啊？2只手这样把它捏住，哎，不会死啊。会有事我就不会叫你来了啦，有什么感觉？还有呢？还有什么感觉？应该还有感觉。对，重点是什么？热热的。你刚刚摸有热热的吗？没有。对啊，为什么现在会热热的？而且还蛮热的，我信你摸摸看，有点烫。有这么好笑吗？蛮好笑的。这个笑点在哪里？我很认真的在帮你们演示实验呢。你以为你在看喜剧吗？科学在里面，物理在里面。你这时候应该要有2个问题：第一个为什么会浮起来？第2个为什么会热热的？好不好？告诉你，第5章学完你就知道了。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先卖个关子。OK， 好，阿汤哥。